大家好，那本期的话，我们将这个森林的孩子们新被萌生这个任务的话，我们先把它清理一下。这个任务的话有两种可能性第一种的话就是我们来到这边的7天神像，然后我们按照这个任务的指示一直往前面走。好，到达这边，然后我们这边的话右转。然后继续前往前往这个山洞里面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 NPC 就在这个里面。下面的话我们继续前进，然后进入这边有一个 NPC， 然后我们找他对话。那这样的话我们这个任务就完成了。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任务的话已经变化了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已经变成了为了更好的再会。好的，我们接着来讲一下第二种。第二种就是有的玩家接这个任务的话，会跳出这样的一个提示框，叫我们进入秘境才可以做。那同样的，我们从这个7天神像出来，往这个南方向，然后继续往前面走，可以看到前面有一个小房子。到达这里，然后我们弹一下琴。那这样的话就可以切换这个梦境了。好，切换完毕后的话，你就可以去做这个任务了。好的，那本期的我们就讲到这里吧。